动物世界之一只故事。你好，小伙伴，今天开心吗？啦啦啦啦啦啦啦。我让我们去玩一会儿游戏吧。好吧，好主意。哇！去那里看看有什么。我哦不！大熊猫，你先玩玩看。救命啊！哦不！小象，轮到你了。 Leave me. 糟糕！这个太可怕了，我们一起上吧。我们开始吧。请帮我们打开宝盒吧。我小朋友，下期更精彩哦！